谁是老板？我是。从现在开始你不是了。啊，不，我被解雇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娟子。现在订的货已经到了有一大半了，然后现在架子已经挂上了。娟子，这是我自留的一套睡衣，已经穿在身上了。我本来是穿的我自己的衣服来的，然后穿的睡衣太舒服了，我就不愿意脱了，在工作室就穿着睡衣干活吧。对，现在去买货架了，我先把那衣服整一下。接下来给大家表演一个原相机无美颜式装修。好了，我先给大家介绍第一款衣服啊，看一下。第一款衣服是一个西装面料的连衣裙，然后袖子的话上面全部都是珍珠镶嵌流沙光的啊，非常好看，是不是？就是刚才我穿那个睡衣然后再穿这个衣服，就感觉突然间瘦了十斤。还有一个就是娟子给你们穿版，你们就是不要把我当成模特啊，我现在已经长胖了110斤了。来，再看一下我身上这一套是非常喜欢的，大家，就是我前两天发在群里边呼声最高的一套，而且这个穿上它是非常有气质的，不管是20岁还是40岁都能驾驭这一套，有黑的、漂亮的颜色。来，再给大家来一套休闲的，这一套穿上简直就是太舒服了，而且年轻有活力，非常减龄。像我已经怀孕是当时我有工作室的，咱家。